好，同学们大家好，欢迎来到麦子学院。我们今天再来讲一个在 iOS 开发中一个非常简单的 UI 控件。虽然这个控件比较简单，但是我们在使用的时候，使用的范围却是非常广的。很多应用中都可能会需要到这样一个小小简洁的进度条控件，对吧？不管是我们对一些数据的加载，还是一些还是一些进行的下载任务，对吧？我们都可以为它添加一个这样的进度条来监控咱们这个进度。我们先打开 Charcode 创建一个项目，里面我们把语言选择 Swift 6 UI Pro Grass。UI Progress View， 这是一个进度条控件，对吧？好，我们创建一个这样的项目，和咱们以前一样，在这个 View Controller 里面，我们先创建一个 Progress View 的一个对象，对吧？我们先可以添加到咱们 self.view 上，看一下这个 Progress 在 UI 上是一个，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个 Progress View 在 UI 上是一个怎样的模样，对吧？ UI Pro PRO Progress View 等于 UI Progress View， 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好，这里面有这样两种方法，一个是 Frame， 对吗？我们可以通过一个 Frame 来创建，还有一个是 Progress View Style， 对吧？我们可以创建一个传入一个Progress 风格，对吧 ？Progress View 的风格，这里面有两个风格，一个是 Default， 一个是霸风格，对吧？其实这两个风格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这个是默认的，这个是用在某一些，这个 UI Progress View Style Bar 这种风格是用在专门用在工具栏，对吧？比如说这个 Toolbar， 然后我们就创建这个默认的，UI Progress View Style。Default， 我们创建一个这样的 progress， 当然我们还要给它创建一个位置和大小，对吧？等于 cg rank 的 make， 这里面我们坐标把它放在 x 放在20，宽度设为280，这样的话我们可以让它充满整个左右都闪出了20，然后长度充满整个屏幕，然后这个高度我们随便写一个，高度并不会太受影响，这个地方我们写为100。然后我们把它添加到咱们 self.view 上 ，add subview progress， 我们可以来看一下，把这个换成 5s， 好，大家可以看到。在屏幕上是不是有一个这样的灰色的线啊，对吧？现在大家看起来这个只是一个灰色的线，并没有任何东西，对吧？因为我这里面还没有对它一个进度进行设置，我们可以对它的值进行一个设置。比如说如果我设置为一半位置的话，这个线前面这个进度条就相当于走到了一半，对吧？代表 50%。我们比如说可以来设置一下这个进度条的初始进度，设置进度条的进度。grass 点 progress 等于我们设置为，来看一下它默认的一个范围是多少。progress view 默认是这个范围是零到一，对吧？一就代表是最右侧，零代表最左侧，比如把它设置为0.5。这个是零到一，一之间，然后这里面运行好了，大家可以看到我前半部分是不是变成了这种蓝色呀，对吧？这是系统默认的一个默认的进度颜色，就是我走过的地方会变成这个蓝色，没走过的地方是一个灰色，就代表了一个进度，对吧？然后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咱们这个 UI Progress View 中还有哪些属性我们可以来应用。
比如说这个 progress tint color， 我们可以设置这个颜色，还有这个 checked tint color， 对吧？我们可以设置，走过的和没走过的颜色。比如说，我们来设置，先设置一下走过的进度颜色。tint color 等于 UI color， 本来它默认是蓝色，对吧？我们可以把它设置为一个红色，当然我们也可以设置一个设置没走过的过进度颜色 progress 点 track 的tint color， 比如说这个它默认是一个灰色的，对吧？我可以把它设置为一个绿色，绿色代表没走过的，红色代表走过的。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好，大家可以看到我左半部分是不是变成了红色呀，对吧？右半部分变成了绿色。这个东西是我们可以进行一些简单的自定义，当然这个进度条我们也可以设置其为一个图片，对吧？下面 有两个这样的方法，一个是 progress image， 对吧？是设置我们走过地方的图片，这部分的图片，还有一个是设置checked image， 我们没走过的地方的一个图片。我们这个进度条十分简单，它里面的基本属性和方法就这么多。一般我们在使用的时候会通过某一个方法监控某一个东西的进度，对吧？然后那个进度改变的时候会实时改变咱们这个 progress 的值， progress 就咱们这个 progress view 的 progress， 对吧？改变一个这样的值，然后通过这个值来监控某一个任务的进度。好，我们这节课就到这里，谢谢大家。